我们蓝田湾的项目才刚刚启动，就有人跟媒体爆料，你说这个时机是不是也太巧合了？就是。不过那个何江华说，是有人匿名给他提供线索。你说这人谁呀？匿名？哎，管他是谁呢，反正最后被揪出来了，都是开除的命。白眼狼，想不通。有大料。谁闲的没事干了？无聊的人真多。关我什么事儿？我只关心爆料的内容是真的还是假的。哎呦，欧曼一直是我喜欢的酒店啊，我这也算房子塌了。Hotel World 这个号我可没少看，主编何江华很有品位的，我一直关注他。是啊，我上次在书店还看到他了。哎，当时他正跟一个大美女聊天呢。我是见过他，但我以为他只是一名普通的顾客而已。而且我说的做的都是在维护公司的形象。施总这是在怀疑我吗？协议。阿姨，你回来了，情况怎么样？刚刚已经给股东们打完电话了，这次发布会的结果大家都很满意。那就好。苏协议。你还要演到什么时候？施总，这件事我可以解释。解释什么？解释你为什么向何江华自曝欧曼的丑闻吗？都被拍到了，当然没法否认。先冷静一下，我回办公室，有什么误会当面说清楚。不用，有什么事就在这儿说清楚吧。好啊，你说。我那天去买煲汤的书，真的只是碰巧遇到何江华，他对煲汤颇有心得，所以我才向他请教了一些问题。连着两次都能让你碰到，是够巧的。请教问题为什么还要看手机呢？还是说你在泄露什么机密？我们只是在加好友。那好，你现在打电话给他，让他亲口证明你的清白。我从一早就开始联系他，但一直没有回应，也就是证明不了了。我看这个所谓的微信好友根本就是你自己编造的吧。施总，厉董，我施楚楚不是胡搅蛮缠的人，何江华都说了，是有人主动向他爆料我们内部消息的，说明这个人一定存在。现在苏写意私下跟他见面的证据就摆在眼前。